这是大理区新人社区据点关怀学会我们今天特别带着婆婆妈妈平常所练习的他们平常就把它当成运动也是一种舞蹈那他们今天也来展现跟各位朋友一起来分享一下那我们平常社区有做这个社区关怀，独居长者的送餐以及做餐的服务还有居家关怀的服务。彼此呢，这些长者呢都在社区里面都在据点里面做一些活动包括舞蹈、才艺之类的活动。那我们今天特别带他出来呢，让他们也上担心，也可以感染一下大家所有年轻朋友的一些气息。我们也希望说大家看他们表演得好，不吝啬您的掌声，给他们鼓励一下。好，接下来呢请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来，我们来欢迎这些阿公阿嬷。好，请大家热烈掌声一下好吗？好，感谢大家。
感谢大家。各位市民朋友，大家好！我们社区灯光海据点呢，在11月27号到12月9号，我们在台中的文创园区有一个静态展。那这个静态展呢，有展出这些长辈他们平常在据点的一些生活。那也希望大家可以借由这个展览来认识这些台中市的一些有活力的长辈们。那今天下午的2点半呢，我们在市民广场有一个西屯的西屯的和平社区也会在市民广场做一个快闪的活动，欢迎有空的市民朋友一起来观赏，谢谢。